今天是2020年10月16号。今天呢，说欧洲疫情反复啊，进入了警状态。意大利的疫情进入了急剧恶化。法国呢，单日新增超过3万，英国连续3天死亡超过过百啊。意大利呢，单日新增是8000多例啊，8804例，累计感染38万。然后中小学今天感染的有5793，教师1020，这是意大利的啊，这一天的啊。法国单日新增是超过3万，然后死亡病例到了3万3。德国也是新增超过了6万6啊。英国呢新增1万8。然后具体咱们看看还有哪些新增的这些病例啊。美国呢是6万6牛逼。印度6万3，我靠，真他妈牛逼。巴西2万8，俄罗斯1万3，西班牙1万3，阿根廷1万7，然后法国3万啊，英国1万9，美国牛逼，操。然后呢，今天呢看了好多新闻啊。那帮傻逼又开始聊，我操，还在说习近平他妈咳嗽了，习近平咳嗽，然后你就非新冠了，我操，那你爸妈咳嗽，你是不是得上香啊？你爸妈一咳嗽，你就出殡了是吧？你举着校棒子，给你妈出殡，你妈不抽死你吗？习近平跟你妈差不多大吧？这帮二逼，我操！川普得病了啊，你就全美国都他妈默哀是吗？川普是人，习近平不是人是吧？就你丫，你们家是人是吗？习近平操你妈了吗？我服你妈逼！这天天编段子编的，我操！习近平咳个嗽，然后你妈就高潮了是吧？这美国不天天美国人命贵吗？美国人命贵死了22万，那谁负责啊？是你妈负责还是你负责啊？你们这帮中文傻逼自媒体啊，天天的我操！这美国人死了22万就不命贵了是吧？谁他妈负责啊？习近平负责啊？习近平是美国总统啊？你们跟他混的是吧？川普不负责是吧？川普是美国总统，他不负责谁他妈负责啊？民主党负责啊？希拉里负责啊？拜登负责啊？人家他妈在野党，我操！你他妈是执政党好吧？你不负责谁负责啊？那习近平还说呢，我亲自指挥、亲自领导的。那你呢？你他妈啥也不干啊！你们天天捧臭脚是吧？你们天天当爷公子，川普是你爹啊？习近平操你妈了是吗？我都不明白这帮傻逼，我操！天天的骂共产党吃饭了是吧？你们在这国外是找到工作啊？你们英文不好是吗？他妈臭傻逼，我操！英文不好他妈学去啊！我操！找份工作我操！别他妈丢人现眼的我操！天天骂共产党，然后你就挣钱了是吗？你不就这点花头吗？我操！然后呢，共产党操你妈了是吗？生出这帮不要脸的玩意儿，我操！我他妈觉得这么想的，连他妈8964都没什么问题，我操！除了杀人杀得多不对以外，我操，这人家就完全有道理，我操！就你们这帮他妈民运的，就你们这帮学运领袖，我去你妈，我操！你们他妈当权了会比共产党好？你们当权了他妈的早他妈的翻天了，我操！就你们这帮孙子，我操！贪腐的不就你们吗？我操！你们天天骂共产党挣钱呢，不就你他妈以后回去，我操！还他妈茉莉花革命呢，我去你妈！茉莉花革命，革你妹吧你！你他妈上街以我试试看！你他妈的去派出所找他妈尿了，我去！就你们这帮二逼，我操！他妈的学运的时候不就那帮学生领袖不就他妈的互相骂他妈贪污呢？我操！就这帮孙子还他妈意见领袖，我去啊！意见领袖，我去你妈！你他妈回国试试给我看看，我操！给我看看！我他妈服你！我操！你也敢回去？
你他妈但凡敢回去他妈的举个旗去天安门试试看，我操！我他妈就服你，你他妈在美国在加拿大，你他妈牛逼啥呀？我去！啊，就你们这帮孙子，我操！玩鸡巴蛋吧，滚犊子吧，拜拜。